一个人只拥有此生此世是不够的，他还应该拥有诗意的世界，在诗意的世界里，让千古名篇陪你天长地久。藕花，李清照尤其喜爱这样称呼莲，佳藕天成，藕断丝连，多少浪漫的想象从一个藕字里引出无限千年。 千年来，谁不羡慕你拥有过最好的青春？《如梦令》，常记溪亭日暮。在1000年前的仲夏黄昏，年方28的李清照，约三五好友溜出家门，划着船闯进秘密花园。我仿佛看见他载酒而来，小舟撑入藕花深处，荷香浮动。 鬓影，衣光，常记溪亭日暮，风清花重，水暖云淡，莲叶甜甜，红渠冉冉。每次望着满地藕花，我都禁不住想起那年仲夏，那是宋朝最美的一个仲夏傍晚。李家有女初长成，才气满京华，你似一尾自由的鱼游弋天地。 纵情文字，高歌青春。你的天真烂漫，是我们追忆的千年芳华。我约姐妹们载酒泛舟，行乐也游，玩得忘乎所以。直到溪亭陇上夕阳的暖黄色，才恍然已是日暮时分了。你是博琼的高手，喝酒的行家，真想亲眼看看你们的聚会是什么样子。 设赋藏钩，打马双鹿，输了的喝酒一盅。要论博琼，我从无敌手。满船人皆醉倒，唯我清醒独酌。你写下打马途经，使千万事后知命此打马，使自易安居是也。玩游戏，行酒令，你都要做到千古第一流。清风徐来。 暮色醉人，近日月忽其不淹兮，春雨秋，其待续。竟一道残阳铺水中，半江瑟瑟，半江红。你酩酊大醉，任船儿随波飘荡，这份潇洒不羁，名流千古。你的酒量，恐怕也要名流千古了。李太白说得好，天地皆爱酒，爱酒不愧天。 世人约束女子要娴静端方，我若听了他们的话，倚窗浅斟独酌，对月痛饮狂歌，这些妙处岂不都被男儿独占了？我更爱读那一阙：“昨夜雨疏风骤，浓水不消残酒。惜春春去，敏感而忧伤，沉醉不知归路。” 我好酒贪杯，醉过许多场。有一回夜来细雨狂风，帘外海棠正红，我与人樽前笑意，沉沉睡去。只怕日高酒醒，见到一树凋零。只有你最懂得女孩子的青春有多么美好。宿醉醒来，涌上心头的第一件事，仍是前夜风雨带落了几点的海棠。 想问，又怕问。试问卷帘人，却道海棠依旧。挑帘的丫头也太粗心，你吸取的何止光阴与春景？你舍不得世间一切美景，折损分毫，海棠怎会依旧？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 好一个绿肥红瘦，一束海棠花的开败，因你的一点记挂，就成了千古名篇。自古文人爱借女子之口，诉自己愁肠，以为普天下女子只有黎晴闺怨。他们哪里知道，女子的千般姿态，万种风情。你生长在壮阔的齐鲁山川里，俯仰所见，就注定不是困于闺阁的小女儿。后人在词品中也说。
你在宋人中填词亦称冠军，不独雄于闺阁矣。词别是一家，依我之手，写我之心，尽兴尽情而已。兴尽晚回舟，乘兴而来，兴尽而回，也不管天色已晚，日暮苍茫，也不顾家中管束世族规矩。你醉醺醺地撑着船向前，找不到回家的路，误入藕花深处，你像是闯进了杜丽娘惊梦的花园，爱丽丝梦游的幻境。翠盖甜甜，菡萏亭亭，挨挨挤挤地拢在你的船头，真羡慕你二八青春美得如梦似幻。争渡争渡，惊起一滩鸥鹭，鸥鹭惊飞，天高任翱翔，你的心也随他们飞远了吧？船在波心荡来荡去，藕花洒下漫天红雨，自在轻狂，飞花似梦。藕花深处不是归路，胜似归路。鸥鹭惊起，一番花雨，一番天地。常记溪亭日暮，沉醉不知归路。兴尽晚回舟，误入藕花深处。争渡，争渡，争渡，惊起一滩鸥鹭。